团做回购台湾，观众朋友们晚安，我是奥国珠。我们知道今天呢是我们中华民国101年的国庆日哦，国家的生日，这个时刻我们在生日常会问嘛啊，到底你快不快乐呢？身为国民的你，今天在国庆日这天快乐吗？旺旺中实民调呢昨天进行了这么一份的最新的民意调查，结果这里头发现呢，国人的快乐指数总平均是54分。好，那么对国家的发展没有信心的比例呢也高达有64%，但其中也问到，那么最能够振奋人心的人士又是谁呢？得一秒洗陈树菊这位卖菜阿嬷啊，我们的马英九总统呢排名倒数第二。我们来看看啊，这个经济低迷、景气不振，当然日子不好过是主要的原因啦。只是呢，马政府似乎是听到了吗？今天国庆日很重要，是总统当然要有国庆文告。今天国庆文告聚焦就在拼经济，总统呢提出了未来拼经济努力的四大方向，其中把开宗明义就告诉大家要提高的是停滞有10年之久的劳工薪资水准啊、这个时候呢，劳工薪资水准要提高，应该怎么看？整个新闻界一个早上到现在为止都在听到这样的讯息，叫基本工资真的要来调涨了，不是才刚设完2个门槛才能调涨吗？那么是不是在今天总统宣誓之后，这个调涨的一个速度呢会加快吗？但是原本的这个条件之说呢，又到底达不达得到？我们待会好好来看最新的新闻进展。只是呢，总统宣誓拼经济、拼水准之后呢，我们来看到是劳保基金却说要提早破产。今天的各大报纸呢，这个有了陈伟英昨天渗透的消息之外，就看到劳保基金要破产的讯息，情绪真的是很起伏哦。只是呢，劳保基金如果真的破产的话，我们算一算，750万名的劳工，未来你恐怕真的领不到你的劳保退休给付哦。政府愿不愿意负责这么大一个财政黑洞？目前为止是说不愿意负责，不愿意做这个拨补的一个动作。为什么呢？我们的劳保可是政府强制要我们一定要保的哦。现在呢，经营不善出现的问题，为什么政府不负责？我们今天好好的来讨论了。现场有5位来宾为大家来做这个介绍。首先，第一位我们介绍国民党籍的立法委员杨丽环。国珠好，各位大家好。好，我们再来介绍民进党籍前立委郭正亮。大家好。再来介绍的是呢台大国发所副教授辛炳龙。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继续是资深评论员周玉蔻。中华民国生日快乐。好，再来我们今天现场请到的财经专家赖宪政。主持人好，各位在双十国庆双喜临门。好，希望真是双喜临门，大家都开心。那么首先我们就来看看我们这旺旺中实民调呢最新在这个国庆日之前昨天所做的这么一个民意调查的结果。那么在生日该不该快乐，好像大家说生日快乐，生日快乐非常之自然，但是国庆日的国家生日这一天呢，您快不快乐呢？我们来看到昨天晚上所做的最新这份的民调的数字结果是如何。首先第一个题目我们就要来问到的是哈，国庆日要到了，您今年过得快不快乐呢？我们的分数呢从这个10分10分一个急剧哦，好，我们从最高分一路往下走，但也有人是没有意见的啦。我们来看看分数最高的是哪个集聚，60分的集聚，大概28.8%的比例是停留在这，认为大概就勉强及格吧。那但是第二高是什么呢？14.3%是在50分到60分这个集聚，也因此啊，0分11.6%，但是呢接近满分的8.1%也是有。总平均之后的数字是多少？看到这53.65%的一个分数，这分数基本上是一个不及格的，可见大家不是太快乐。那么不是太快乐到底为什么呢？是跟这个政府有关，跟我们的荷包有关，还是跟情感有关？我们再看看呢、这个国家的国庆日大家要快乐，日子过得好，国家也才能够继续的来发展。但这里看到的一个信心指数的部分，对于国家未来发展的前途有没有信心？继续第二个题目在这告诉大家，这问题一问之下呢，有信心的比例26.7%，没有信心的比例63.9%。好，但这个问题拒答不知回或回答不知道的也有9.4%。昨天晚上所做的一个调查，有效样本817人，正负的抽样误差3.4%。看到这，我们当然首先要来请教，玉蔻姐，这个快乐指数应该怎么看？大家又觉得对政府没有信心，所以今年国庆日好像还蛮闷的。当然就是说，因为痛苦指数在上个月才创下新高，那我们不太可能说这么快有这个快乐指数。而你从国庆日的角度来看，我觉得不一样。就是我们在20年前啊，我们的快乐恐怕是这个解严呐、民进党可以合法啊，或者是自由民主的争取。那10年前呢，我们要的恐怕是这个人权啦、司法的公正了。
那一直到目前100年的时候，我们连政党轮替都已经完成了。也就是说，在一个大的这个格局之下，很多的人民都实现了愿望。那回过头来，反而是要苍领族的那种感觉。那薪资的倒退，我相信就是大家觉得不幸福的感觉。事实上，这个因为我个人不是领薪水的，所以无法跟以前比。可是你在这个氛围之下这个我跟很多朋友在讨论，就是现在这个状况，很多人连花钱都不太敢花。那忠孝东路四段有非常多的餐厅跟那个衣服店、精品店的老板我跟他们聊天，他们说，过去在这一段时间里面其实9月10月这个时候的逛街的人是非常多的，是。可是很明显的人潮是减少。那为什么减少呢？我们却看到银行的储蓄增加，银行储蓄增加就表示你有不安定感，对未来有不安定感。不敢花钱。那再加上我们有非常多的这个费用的上涨，所以我觉得快乐指数的这个幸福指数的等等类似的指标不及格，是正常的。那这也就是为什么今天马英九总统在国庆的时候，第一句话就开始道歉的缘故。没错，那我们就看到说，那大家真的很难快乐化，在这个当下嘛，现在执政的是国民党嘛，所以杨委员，国民党要负最大责任，这样公不公平？这个部分呢，当然你现在执政还是要承担这个责任啊。当初会投票给你，就是希望能够过好日子。对。结果呢，并不如大家所预期的。那所以说，你再多的理由都没办法这个推卸责任。那刚刚呢，这个玉蔻也讲了，就是说现在民众其实最期待还是就是说，我的生活能比较宽裕一点，比较富裕一点。那除了这个物价啦，这个房价太高了，还有教育经费，也就是说我们年轻的一代呢，他们过去都是念书的时候呢，基本上是不太有什么忧虑的。可是现在呢，因为必须要获得高的教育水准，所以基本上他们等于是说在年轻的时候就有开始负债的这样的情形。那么另外一个就是说，未来的不确定是最大的因素，包括年轻人失业到底是要怎么样解决，也没有一个很明确的方向。所以呢，今天我想总统在他的这个演讲里面呢，也特别提到，就是说等于是未来整个经济的转型呢，是大概台湾可以改变的这个契机。但是这个转型的具体办法呢，我们还是希望呢能够，当然时间是有限，没办法讲得很清楚，但最起码这个方向我们是可以支持的。另外就是两岸的和平这个方向基本上大家都慢慢有一个共识，但是呢具体的来做到底要怎么样做，是不是可以在这个短期中长期能够看到你最起码让我觉得是有这个可能性。那我是觉得这个一定要有一些具体的数据呈现出来。好，这个部分当然委员分析到，这就是信心的问题有具体的作为，喊都很快那么那个理论很多，那总统出来讲数字也一直在佐证这个佐证那个，但是呢一般的老百姓如果实在感受不到他生活有改善的话这样子要说呢政府有做了很多事，真的很难让大家做认同。但是在这份的一个民调过程当中，我们刚刚讲执政者现在是叫做国民党，那国民党不负责真的是也很难不管是愿不愿意觉得这个到底是不是全部该他负责，但是他非得要吃下来的这个时刻，我们就来看到说，那么大家觉得现在这么样的对国家发展没有信心，那哪些人是不是能够让大家觉得能够稍微有点点期待呢？但这里头我们看到的这个民调出来的结果，哇，真的是一个理想型的一个状态出现，可见得啊能够安定人心很重要，但他们都不是政治人物能够做得到的。来看看这份呢旺旺中实民调所做的第三份调这个调查的第三个问题里头问到的是什么。好，那么您觉得台湾有哪些的公众人物能够带给您希望跟信心？名单上列了很多，我们让所有的参与这个民调的民众们呢打接了电话之后，你可以选到三个选项。这三个选项的部分我们简单分了一些类别呢，结果呢第一名是谁？善心人士这个选项里头的陈树菊，这位卖菜阿嬷得到27.8%的百分比。再来第二名企业界的张忠谋，第三名宗教界的正言法师，第四名是企业界的郭台铭，再来终于政治人物出现了，政治界的蔡英文拿到15.6%的一个支持。再来看还有也有运动界林书豪、
运动界陈伟英昨天季后赛这个表现，哇，第一次出赛就拿下胜投，今天大家好高兴。那么演艺人员的部分，现在指标人物是五月天，但是我们看到政治界人物再度出现了一个叫做马英九总统，支持度94.4%，再来看的是民进党主席苏贞昌9.1%，其他人物加起来大概5.9%，但是也回答不知道的也有高达24.2%。在这看到郭委员反而是小英。大家常会最近会想说，我们的小英上哪去了？选举选完之后，小英的相关基金会前阵也跑了一趟印度，他不是天天在新闻上有露出，但是现在在这份调查当中，大家对他还挺怀念的，数字比例也高于马英九，也高于你们的主席苏贞昌啊，这要怎么看？对，马英九就先辞职吧。我是觉得，其实民众你看排前几名啊，都是做事超过说话的啦。哎，就人家对那个光说不练实在是受不了了。他今天国庆演说之后，我听收音机立刻有人去访问外资啊，说外资有没有信心啊？那外资的回答很有趣啊，他说方案都听多了，现在最重要是执行力。外资就直接这样讲啊，他就说连奢侈税那一年只增到50几亿嘛，离目标值只有一半，所以你所有的政策都没有达成目标嘛，所以人家就说你这个政府到底在干嘛？那现在又在反省奢侈税啊，那正所税啊又在反省了，说是不是要从宽啊之类的？你在干嘛嘞？就是这个政府，我是觉得出了严重的问题啊，都是第一个是做不出决定。其实所有的方案，我们台湾都不缺人研究啦，都有啦。啊，新教授一定知道，都有人研究好了，可是部会之间有各有坚持嘛，各有专长的坚持，行政院为什么不能拍板？马英九为什么不敢拍板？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是拍板之后，部会还不服哎，还各搞各的。那陈冲或者是行政院或者政务委员，你还不能搞定你的纪律啊，你的团队纪律，所以他天天不是天天有亮点，是天天有天兵呐。就是你的团那个行政院团队那些部会首长，为什么不能够整合好？这第二个，那是第三个就是执行力嘛，就我刚刚讲的。所以其实人家现在谈了，我就倒不是说你就吹什么牛了啦，什么四大目标啦，他今天又讲了四大目标。其实我越来越多朋友现在看到马英九就转台了啦，所以根本不会听啦，他只是在乎你做了什么。所以恐怕他要落实的是这种东西啦，就是说我的团队就是一个团队。那只要做定了决策，我就照这个执行。你要秀纪律给我看，秀执行力给我看。好，执行力没有，一切似乎都枉然吗？现在大家可能的台湾政治人物也好玩了。我们从不管政党轮替前、政党轮替又再度政党轮替，看到很多的一个我们这些政治明星们的一个作为，实质能够做出什么？我相信现在选民是看得非常之清楚的。所以宪哥，一切的一切，因为日子过得不好嘛，数字不会漂亮，所以也不会想去选那个政治人物。这里头您觉得是情绪多，还是其实我们的受访的观众，这些观众其实是还算很务实的，谁有做事谁没做事非常之清楚，但是现在在做事的人支持度很低，这边暖。对，其实民众的一个眼睛是雪亮的，民众的心情是温暖的，他看的不是那个数字。我们刚刚讲到痛苦指数，就上个月有一个调查，就台湾目前觉得说他生活很痛苦的占68.03%，我们痛苦指数是高达7.83%，比2008年的7.67%还高。那痛苦指数在这边也要跟各位报告一下，一个是失业率，一个是物价通货膨胀率，这两个照理来讲是一个升一个降的哦，两个要把它弄上去，这要有非常天才的政府才有办法。你想想看，当你大家失业的时候，是不是你的消费会减少？消费减少，照你来讲，你的物价要掉下来啊。但是我们的政府一上台以后，赶快就烧了两把火，油价上涨，电价上涨，大家就说不要，真的不要涨。4月1号，你是愚人节，你是在跟我们开玩笑吗？不是。结果后来就四个字把它解决掉，就是世事难料。一讲啊，这时代我们要好，我们自己行为高。结果又搞了一个正所税，听一些名嘴的话，我就跟部长讲说，政府税搞下去，你的政教税一定降。你都不相信，没得代志。结果现在火烧屁股了。这个时候，我想台湾目前最需要的是打一场胜利的战争。台湾目前最需要的是一个激励人心的故事。所以，总统，你是我们希望的化身，你应该要扮演一个积极的角色，不要在那边讲风凉话了。当你民调很高的时候，你讲什么话，我们都相信，我们都哇好崇拜。以前在他第一次选市长的时候，我一个朋友，他的16岁的小女孩跟他爸爸讲：“你一定要选马英九当市长，不然的话，我跟你
切断父女关系，你看那时候民调有多高？现在民调剩下13，你不要再讲风凉话了，不要再讲说哎没有运动人士是懒惰等等，这些是风凉话。因为咱家做官的人呢，比如公安的副院长，他不相信物价上涨。阿哪讲，一家吃安嗲，坦坦塞卡，一直吃咱老百姓啊，伊唔捌滴立油，唔捌滴立电，唔捌滴加油，唔捌滴买菜啊，伊哪知物价上涨？因即马做官的吼，大家拢吃个肥滋滋，老百姓拢瘦到剩一个骨，伊唔知影。阿哪讲，因大家落地啊，靠靠靠，吃饭。免烦恼啊！伊一个月领47万，下当存40万啊！伊遐知影讲，你翁仔某两个人一个月赚3万块，为了饲两个囡仔，他完全不了解，没有那个同理心。所以我觉得信心是黄金，赶快把信心找回来。好。那么现在国家发展很重要，秦教授，国发所、台大的国发所、国家发展在最近做了很多研究，但是您现在觉得这个研究出来到底是执行的问题，还是呢我们研究出来的理论呢，现在用在我们台湾现在的状态上，还真的是很难 match。现在是理论无用论了，真的是理论无用论了。我非常同意刚才郭委员所讲的，实际上是一个执行力的问题。那很遗憾的，最近我们看到政府确实也在拼经济，但他所拿出来的法宝确实让人家傻眼。他的法宝就是不要让基本工资调涨，然后多引进一些外劳。这个东西基本上都是把台湾感觉要把台湾带回到50年代、60年代那种追求低成本的这样的一个经济发展模式。那这东西就跟你一直在跟民众讲的是产业要升级的那种发展的愿景是相违背的。所以像民众到底搞不清楚你到底要把台湾带到哪里去？你的整个产业的发展，你那原来那个长远的目标到底现在在哪里？实际上，我觉得台湾像目前并不是对于现在的这种经济不景气感觉到一种彷徨或无奈，最主要是政府你没办法告诉我们你如何带领台湾利用这不景气的时候做结构的调整，然后让未来台湾能够更好。我想这是民众的期待很大的一个落差。所以新教授看到今天总统的文告，开宗明义要提振薪资了，开宗明义产业结构了，开宗明义告诉我们赶快签订很多很多的国际贸易协定了，马西波豪不是他昨天才说要大量引进外劳不是吗？那到底台湾的产业发展就只有靠外劳吗？有人开玩笑讲说，像靠外劳救台湾经济，靠陆客救台湾的经济，那台湾的主体性到底在哪里？所以学界这样看也是觉得，我是觉得是蛮傻眼的，也是傻眼又摇头。杨委员，这边暖哈。其实我们当民意代表也是傻眼又摇头，因为有很多政策是我们连听都还没听到，他就已经宣布了，就像油电双涨。那有些是明明这。这所谓的这个理论无用论，其实理论你必须根据你的实际。譬如说，你这个薪资确实是很低，你现在要调高薪资，那你一定是产业要做一个这个升格嘛，你要把它带动。但是你在薪资调整之前，你产业要改变的时候，产业是你要给它引导。不要以这个低薪这样的一个产业模式。那你一定要有一些法规松绑，或者是哪些奖励，或者是引导的方向，这些东西你要先做好准备，然后呢你才马上来调整这个薪资的这个部分，这样子的话才能搭配。当你在调薪资，你说我要产业要这个转型，要变成那个提升，但是呢你产业的部分你没有任何给他指导或者是要求，那他放任还是一样，他非得用这个低薪的方式来获取利润。那所以说这个东西一定要整体性来配合。那我是比较遗憾，就是说我们常常看到就是执政团队各吹各的调，然后呢整体性没有一起来考量，那各自站在各自的立场在那边这个喊这个口号，我是觉得这样子是很难成事的。好，很难成事，这该怎么办？国庆日我们希望有人开开心心。那么今天在整个这个总统府前府前广场这里活动，当然是一波接一波的持续的进行。那么今年国庆，大家看到文告已经听到了总统宣誓的拼经济，而且要拼薪水摆第一。那么如何个拼出法？现在也要为我们的来宾们都认为执行力最重要。大家是不是还要等着看？但是要等多久呢？不过今天整个国庆大典上头的亮点会是我们的第一夫人周美青女士吗？今天的衣服跟以前不太一样呢，不再暗沉沉的黑，有些些的小碎花的白。所以我们今天在这呢，也同步带大家能够开心一点来看看周美青，我们第一夫人今天的穿着表现，您觉得会不会让您感到喜欢，会开心一点？利用我们的语音投票，您也可以用这个方式来表达您的意见。我们休息片刻就回来带您看到是拼薪水这个时刻，先要拼的是什么？我们劳工们朋友们的这个退休金啊，劳保基金的部分，是不是政府你先拼，把它不要让它保住，不要让它破产呢？劳保基金要破产了，这该怎么办？待会来看。